她笑的时候很漂亮，但哭的时候会让人觉得很心痛，会让人想好好的抱着她，跟她说没关系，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很多场其实都有哭，哭得最厉害的时候其实最后的时候又在咖啡厅看剧的，我还没有哭到我觉得有点惨，才去厕所把它整理一下。而且厨房包罗万象，对，一般演古装剧的人不太会有心力这么多。而且我去看《阳光普照》的时候，我跟他说，好巧哦，你跟我阿妈放在同一个地方。每一步都走啊，追梦游。追梦游是怎样？他杀人不开放给大家想象，我也是看完就忘了，没有演出来，应该是谁要？因为其实到后面之后也有可能是一场梦，对啊，继续梦，接着每一步都一定要。所以这个角色要死你才会接，差不多，他想要有一个终结，有血，他是一种屁，很特别哇。你接戏标准特别，好准的。先问这部戏有告别式吗？请问导演，请问一下他最后会死吗？你们在路上死几次？从头到尾都在死。就告别式的那个片段，可能之后还会出现。我在拍的时候没有一直叫，不需要这么帅，这样会影响你的心情。我会觉得威胁感很大，没有去想到这些。可是我开始演之前，因为我之前没有看过他说，所以我找出来看。我那是看那个姜老师的片段，然后就想说，我不能开玩笑，感觉是未来会让我期待的演。然后当时看了那个，原来要卸就下跪。我不能急的。你会遇到比较疯狂的粉丝是爱？记者。目前大家都很理性，对，大家都蛮理性的。有人织内裤给你？织内裤。所以你会不会常常为了要去想可以分享些什么，然后有点头痛？对，这是一个蛮也是很困扰你的问题。对，因为我其实我觉得私底下也没有很神秘，就是有时候也蛮无聊的，所以我有时候也不知道跟大家分享什么。我会用社群软体，但是我没有到那么热爱，我没有说不是中度不行，就是会怎么样，我可以一天不用手机的那种。所以，但是我觉得我有让自己再去，努力的去经营社群平台。社群、这个不行的。目前你自己发的文里面哪一种是比较受到比较大的回响？粉丝对你播的吗？我好像没有特别研究说哪一个比较拖的吗？因为他想要经营社群。完了，这个是不是就飙了？